我们今天来介绍一首邓丽君的歌曲《永远爱我》。这首歌发表在1975年9月专辑《岛国之情歌》第二季，是 B 面的第四首。这首国语版的《永远爱我》排在 B 面第一首《泪的小雨》和我们刚刚介绍过的《旅愁》和《眼泪中的爱》的后面，整张专辑都是翻自原日语歌曲，包括《夜的乘客》、《长崎今夜有雨》、森进一的《金上甲》、《雪化妆》等等。这首《永远爱我》实际是邓丽君翻唱小柳柳美子的《冬季的车站》，是日本歌手小柳柳美子1974年10月发行的第13张单曲。《冬季的车站》是一首令人难忘的杰作，是小柳柳美子第四首登上 Worldcon 周榜榜首的单曲。歌曲是日本演歌典型的车站场景，一个饱受爱情之苦的女人在她命运孤独的一站，从火车的窗子向外挥手，心中却仍在为爱祈祷爱情。从分离开始，但我不会哭，因为我们已经成年。这首歌的编曲和发行竟然也是森冈贤一郎，使得这种车站分离的场景竟然少了悲切的情绪，这和出自森冈贤一郎的二人九还有挽歌如出一辙，有着明显节奏的平稳旋律。大家不难看出，这个时期出品的日本演歌就是有这样的类型，和传统的演歌腔调有明显的不同。这些包含了同样演歌元素和情愫的歌曲，打破了日本传统演歌的唱腔，歌曲的演唱更生活化和趋于流行，唱法更加通俗。这也和日本音乐从传统到通俗过渡时期，西方流行元素的加入有很大的关系。我们之前介绍的邓丽君1975年和福抛红、小柳柳美子合作演唱的 Let It Be Me， 小柳柳美子已经展现了其更加多元的舞台气质和区别于传统演歌唱法的通俗流行唱腔。这首《冬季车站》在1974年也有着不俗的表现。冬意冬之站是小柳柳美子的第13张单曲，该片由华纳先锋公司于1974年10月10日发行。这是小柳柳美子继《My Castle Town》、《Seto No Honeyum》和《Kyoto No New Aim》之后第四首登上 Worldcon 周榜榜首的单曲。此外，这首歌也是小柳最后一首登上 Worldcon 排行榜第一名的歌曲。凭借这首歌曲参加了同年除夕播出的第25届 NHK 红白歌合战《冬之战》，作词李中希利，作曲加赖邦彦，编曲森冈贤一郎。词作者中希利是歌曲《北酒厂》的词作人，曲作者加赖邦彦就是我们熟悉的欧阳菲菲歌曲《情热沙漠》的曲作者，没错，就是与澄庆的那首《热情的沙漠》。这样的强强联手的创作，能让歌曲登上 Worldcon 排行榜第一名，也是实至名归。私普段でいないわ悲しい思いしたけど恋に苦しむ女の子綺麗になるという我们再来了解一下小柳子小柳柳美子。小柳柳美子1952年7月2日出生于福冈市左园区，是日本歌手演员，自幼学习日本舞、古典芭蕾、爵士舞、踢踏舞、钢琴、三味线、书法和唱歌。她最出名的作品是濑户的新娘，也是其代表作，于1972年所推出的歌曲濑户的新娘瞬间成为大热门歌曲，直至现在仍是日本名曲。就连 JR 四国几个主要车站，如高松站、板出站、JR 西日本的冈山站往四国方向月台，都以此曲为到站铃声。柱子女学园中学毕业后，进入宝冢音乐学校。经宝冢音乐学校毕业生子道带的好友介绍，进入渡边制作公司，并申请成为渡边制作公司的歌手。公司允诺他，
如果你可以全班第一的成绩毕业，就会让你成为一名歌手。他于1970年以全班第一的成绩毕业。虽然渡边制作公司答应他出道，但要求他有舞台经验，所以他以下川留美的名义加入了宝冢歌剧团，两个月后离开了公司。小柳一直想以歌手身份出道，他把宝冢歌剧视为一个积累歌唱和表演经验的地方。1970年退团的同一年，为了提高知名度，在 NHK 电视剧《红》中以演员身份出道，之后以歌手身份出道。1971年4月25日，他与华纳兄弟先锋公司签约，成为日本音乐界第一位歌手。当他以作曲家评委制作的《我的城夏厅》作为歌手出道时，他卖出了160万张，在1971年登上沃尔康年度单曲销售榜第一名，并获得了最佳新人奖、第13届日本唱片大赏获奖。歌曲由评委昌晃作曲，《我的城夏厅》创下了销售160万张一的记录，除了在 Oricon 全年单曲销售榜中排行第一位外，亦令他于同年连夺第13回日本唱片大奖夺得最优秀新人奖及第2回日本歌谣大奖优秀放送音乐新人赏殊荣。1972年再推出单曲《濑户的新娘》，继续由评委昌晃执笔，同样大卖，又令他于一年在第14回日本唱片大奖夺得歌唱奖及第3回日本歌谣大奖中得到最高荣誉大奖。1972年昭和47年凭借《濑户之花嫁》获得第3届日本歌谣大赏。此外，他还与天地马里、南沙织一起拍摄了《祭典之夜》、《京都的庭木》、《小爱伊阿比》、《春之音》等一系列大热门作品。他被称为三忍娘，后来称为新三忍娘。他被评为20世纪70年代初期的主要女偶像歌手之一。在1970年代中期，他凭借 Hana no ni hikani 和 Hito amakuba 以及 Fuyu no eki 星之沙和冲绳孽作为才华横溢的歌手而受到好评。从1971年昭和46年出道到1988年昭和63年，他们连续18年参加 NHK 红白歌合战。作为女演员，她于1982年昭和57年凭借绑架细项获得电影淳朴奖最佳女配角奖和第6届日本电影学院奖最佳女配角奖。1983年凭借白蛇抄获得第7届日本电影学院奖最佳女配角奖，昭和58年荣获日本电影学院奖最佳女主角奖。她通过与志村健一起在漂流者节目中表演的短剧而崭露头角。她最常作为嘉宾出现在 TBS 综艺节目八点钟。中尽管小柳向往流行音乐和音乐剧，但她无法解决与渡边制作公司的冲突，并对自己的待遇感到不满，因此她决定独立，并要求志村健将他的私人机构命名为诱惑。他们后来解散，目前隶属于2020年的 Platinum Production。 1989年他与比他小13岁的舞蹈演员肯尼亚大玉结婚。与大玉肯尼亚结婚后，夫妻俩孜孜不倦的工作，频频在电视和其他媒体上曝光，但大约12年后他们就破产了。想要离婚的大鱼则索要巨款1亿日元。有媒体报道称，这对夫妇让他选择要么支付费用，要么回到原来的默默无闻的伴舞角色作为同意离婚的条件，但他们于2000年离婚。2002年他将歌手名改为 Rumiko， 演员名改为小柳留美子。他负责岛津林2002年发行的单曲 Rose Kura Hiko 和专辑 RAYA 简的总制作。2007年7月22日，他宣布与比自己小27岁的演员石桥正孝订婚。小柳母亲于2006年12月12日去世，即订婚前一年，这对夫妇计划在小柳母亲的葬礼后向石桥正孝登记。就在登记之前，他对自己与石桥的婚姻产生了怀疑，并结束了同居和订婚，并在登记结婚前取消了订婚。2010年7月2日，他举办了纪念出道40周年及生日聚会，好友、明星、相关人士等700人齐聚一堂。2021年是他出道50周年。
邓丽君也把这首 Welcome 排行榜上排名第一位的热门歌曲《冬之战》重新演绎，收录在她的日语专辑《夜乘客女声》中，由日本宝丽多唱片出品，1975年8月1日发行。专辑了收录了《金商甲》《长崎今夜有雨》《夜雾》《甜蜜的小雨》原曲《纳米达爱》等12首歌曲。《冬之战》是专辑的第10首歌曲，和原唱小柳流美子相比，邓丽君的演唱更加浓郁，更有气氛的渲染感。小柳流美子的中声部演唱偏向我们所说的西洋歌曲通俗化靠近，有意打破传统演歌的声腔，声音直接自然不加修饰，节奏明快平稳，哪怕是只有吉他节奏，她的演唱依然能够令人随着节奏击掌律动。歌曲演绎有流行元素，又有和民歌的质朴，而邓丽君的在歌唱中的气声气腔的处理，让歌曲更有明显的层次，电声器乐的衬托，声线更加华丽和婉转，流露着都市化现代流行元素得以体现。和淳朴的小柳的歌曲氛围相比，邓丽君的音乐营造节奏和流行元素更加超前，使得歌曲颇有流行娱乐性。转年的1976年，邓丽君也是把这首《冬之战》演绎成国语《永远爱我》，收录在《岛国之情歌》第二集《今夜想起你泪的小雨》。这是一首节奏明快，加入电子乐器伴奏的流行歌曲。邓丽君的歌声洋溢了对真情的期盼，中文版用了平缓的声线，在平稳的节奏中委婉到来，轻快中带着悠扬。林黄坤填词，是一首让人随着哼唱，有明快节奏又不失美丽旋律的爱情歌曲。国语版的《永远爱我》一扫日语版的略带悲情的倾诉，加入了更轻快的节奏和电子音乐伴奏，俨然是一首轻快节奏令人身心愉悦的情爱歌曲。邓丽君的国语版的演唱用更加轻柔的声线唱出女子内心的爱的愿望，很有现代感。岛国之情歌第二集走的路线和岛国之情歌第一集其实是很相近，也是一半邓丽君原唱日文歌曲，一半翻唱其他日本歌手原唱的日本歌曲。岛国之情歌第二集经典歌曲《金上甲》和《泪的小雨》仍然属于那主打歌曲和压轴歌曲范畴，至于《今夜想起你》则是改编自邓丽君1975年初在日本发行的新单曲《夜乘客》。留意的是，宝丽金再次把情人的关怀，也就是空港和冬之恋情雪化妆收录其中，而且在日后的唱片中这两首歌曲出现的频率也很高。不知道是不是邓丽君或唱片公司特别喜爱这两曲，还是这两曲有什么特别意义，很多时候这两曲都是形影不离的出现在他的唱片中。1975年，邓丽君签约香港宝丽金 Polygram 唱片，岛国之情歌第二集今夜想起你泪的小雨的歌曲包括 A 面、今夜想起你、夜雾、黄昏里、情人的关怀、期望、金上甲、 B 面、泪的小雨、旅愁、眼泪中的爱、永远爱我、甜蜜的小雨、冬之恋情。岛国之情歌是邓丽君加盟宝丽金后推出的中文唱片系列，岛国原指的是日本，唱片很有系统地把邓丽君原唱日文歌曲改编成的中文作品置放在 A 面，另外把源自日本其他歌星的中文版歌曲放在 B 面。岛国情歌系列专辑主要是由唱片公司选了一些日本人写的流行歌曲，
搭配上中文歌词，就成了这些岛国情歌。但是这系列也有华人做的曲或是西洋歌曲。从1975年9月开始发行岛国之情歌第一集以来，约一年一张的速度，直到1984年，邓丽君总共发行了八张岛国之情歌，张张畅销，脍炙人口，从中而出的名曲不计其数，成为邓丽君演唱生涯中最具代表性的八张专辑，对中日文歌曲的交流做了莫大的贡献。后来邓丽君的《偿还》和《我只在乎你》这两张专辑也是从日本歌曲由中文填词创作出来的，因此有人称他们为岛国之情歌第九集和岛国之情歌第十集。由于版权原因，视频中的原声影音在某些地区有可能被禁音或者片段被删减。如果您不能观看到完整的视频，请点击视频下方描述栏里的链接，就可以看到完整的视频原声，给你带来观看的不便，敬请谅解。可真诚的心，切切的希望你深深爱我，像天长地久。切切的希望你深深爱我，像天长地久。邓丽君演唱的《东之车站永远爱我》就介绍到这里，如果您喜欢，欢迎点赞转发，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